在新北市邦桥有一间幼稚园，进前逼出老师为着方便管教，就甲囡仔饲这爱困药啊，就家长带囡仔去检查，却检出这囡仔身躯顶竟然有治疗羊型失明等病症的药物残留。这间幼稚园用调查无公开做理由，无向家长说明，而且7月底因要搁停业，家长也烦恼讲，到时阵业者走去比，就无人担负责任嘛。 我身为父母的，我没办法去保护他。我说坦白的，我没有脸跟我小孩说我是他父亲。讲到宝贝囡仔，好亲像伫幼儿园互老师乱饲药啊，家长忍袂住后甜。新北市邦桥进前传出有幼儿园老师为了互囡仔听话，疑似饲安眠药啊，这药品，代志曝光了后，陆续有家长来报案。有带小孩赶快到石牌龙总、台北龙总、林口长庚去验血。 那这中间，我们又带小孩到土城长庚医院去验尿。5月14号到我儿子昨天拿到的报告是24号，这中间有10天，我儿子还是验得出来有巴比妥成分。港前市为5月2日开始，陆续带囡仔到台北警总、南口中警甲土城病院检血检照，且伊确定伫体内验出残留巴比妥这种用伫治疗羊型失明的药物残留。再询问一下海山分局。 已经有7位家长报案，这个老师是中班的老师，怎么会喂到小班的幼儿园？我们很遗憾的看到新北市政府是非常被动跟消极的。而且这幼儿园搁伫7月底停业，即摆还有数十位囡仔伫等待安置，互家长烦恼囡仔健康的同时，搁唔知影要转去倒位读，无应该是一粒头两粒蛋。目前该教保员已经停职。 那本局跟检警也同步启动了调查，相关的检验费用呢，会由园所来全额支付，以专案的方式，媒合每一位幼生来做幼儿园的一个安置，并主动安排医生以及心理咨商师。教育局回应，这教保员已经停职接受调查，相关的案件检警也在调查侦办当中，会专门配合司法调查，追究到底。记者综合报道。